我们今天来聊聊一个最近很夯的药物，叫做蒙健乐。那它主要是用来治疗第二型糖尿病病人的血糖控制，但是它同时也有另外一个适应症，那也是最近讨论比较多的适应症，就是一个肥胖和体重过重的体重控制。那这部分又可以分为两个部分，第一个就是如果您是 BMI 大于30的病人，或者是你的 BMI 在27到30之间，且至少患有一项体重相关的共病，像是高血压、血脂异常、糖尿病前期、第二型糖尿病、阻塞性呼吸中止症或是其他心血管疾病等。那第二个部分就是，如果你患有中度到重度的阻塞性呼吸中止症，而且你的身体质量指数 BMI 大于30，那就可以使用这个药物来改善您的睡眠呼吸中止的严重程度。在一项含有一个52周随机分配双盲安慰剂对照试验的一个临床试验中，对肥胖病人 BMI 大于30，评估蒙健乐对中度到重度阻塞性呼吸中止的疗效。那这个试验总共纳入469名成人，那病人以1:1的比例随机分配，一组是接受52周的蒙健乐治疗，第二组是接受安慰剂。那接受蒙健乐治疗这组呢，它的剂量在20周的期间内，以每周皮下注射一次，逐步调升至10mg 或15mg 的最大耐受剂量。那这个试验是排除了第二型糖尿病的病人，且所有的病人在试验期间，除了接受蒙健乐以外，均有接受低热量饮食以及运动的咨询。这个试验的主要指标是第52周时睡眠呼吸中止指数，也就是 AHI 的变化。那这些病人都是无法或是不愿意使用这样呼吸器治疗的病人。那在试验中，相较于安慰剂组呢，接受蒙健乐治疗52周的这一组，在睡眠呼吸中止指数都有达到统计上显著意义的下降。所以说，蒙健乐在治疗肥胖性以及呼吸中止症的这组病人当中，不论是他的年龄、性别、种族，他的 AHI 都有达到显著的下降。那讲完蒙健乐的适应症之后呢，我们来讲讲蒙健乐的用法。那蒙健乐建议起始的剂量是1周一次 2.5mg 的皮下注射，然后持续4周。2.5mg 的剂量为治疗的起始剂量，那它不是用作维持的剂量，必须在4周后将剂量增加至每周一次 5mg 的皮下注射。那如果您需要更加的血糖控制或体重控制，可以在使用当前剂量至少4周后，以 2.5mg 为单位逐次增加剂量。那蒙健乐的最大剂量为每周一次 15mg 的皮下注射。成人体重控制则建议维持每周一次皮下注射 5mg、10mg 或者是 15mg， 那当然是根据你的体重来做调整。那至于阻塞性呼吸中止症以及体重过重的治疗，蒙健乐建议维持的剂量是每周一次皮下注射 10mg 或 15mg。那在选择维持剂量时，必须要考虑到治疗的反应以及您的耐受性。如果您因为恶心呕吐无法耐受较高的剂量，那请考虑较低的维持剂量。那如果错过一剂，病人可以在漏打后4天内尽快给予补充的剂量。那如果已经超过4天，那就是跳过错过的剂量，那在原定日期，也就是1周后再给予下一次剂量即可。那上述两种情况下，病人均可恢复原本每周一次的给药。那如果有必要的话，可更改每周给药的时间，只要2剂之间的时间间隔至少为72小时即可。